那么依旧工作模拟，当然不是夜班，因为你还是对那个男人心有余悸。虽然你告诉自己他不会再出现了，一般这个时间你已经到家了，但是今天出了点特殊情况，本来应该上晚班的玛丽还没有来跟你换班，所以你现在还不能离开餐厅回家，要等到玛丽来跟你换班才行。行 OK 啊，咱们依旧一进游戏呢就进游戏了啊，那不还是上夜班吗？我这没招了。那么这边有很多这什么番茄片啊，这什么洋葱吧啊，土豆酸黄瓜啊，生菜。行，那么这个柜台有点眼熟啊，